各位网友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腾飞说史。今天我们来聊一聊澳门。全世界有五大赌城，美国的拉斯维加斯、大西洋城、摩纳哥的蒙地卡罗、中国的澳门、韩国的济州岛。早在2006年的时候，中国的澳门已经超越了美国的拉斯维加斯，成为世界第一赌城。澳门背靠辽阔的祖国大陆，我们的祖国又是世界第一人口大国，因而澳门博彩业的市场前景比美国的拉斯维加斯更好。说起澳门，就不得不说起澳门被葡萄牙人占领的历史。究竟是明朝政府割让了澳门，还是清朝政府割让了澳门呢？有人说，号称不割地、不赔款、不纳贡、天子守国门、君王死社稷的明朝，其实是徒有其表，因为明朝政府把澳门给弄丢了。其实这种说法是不对的，澳门在明朝的时候一直掌握在中国人的手里，葡萄牙人只是暂时租借了澳门。葡萄牙人每年要给明朝政府上交515两白银作为地租，方可在澳门居住并开展贸易，并且明朝的香山知县对澳门所辖区域拥有最终司法处分权。从这一点上来看，明朝虽然把澳门租借给了葡萄牙人，但是并没有放弃澳门的主权。葡萄牙人什么时候开始拒绝缴纳地租的呢？1849年，葡萄牙人停止向清朝缴纳地租，并逐步派兵占领了整个澳门。1887年，葡萄牙又强迫清政府签订了中葡和好通商条约，清政府被迫同意，葡萄牙人永久居住在澳门并管理澳门。从此以后，清政府完全丧失了澳门的主权。1999年12月20日，中华人民共和国正式对澳门恢复行使主权，澳门才正式回到祖国的怀抱。澳门人很爱国，从某种程度上来说，澳门人比内地人还要爱国。澳门人为什么那么爱国呢？因为在葡萄牙管理澳门期间，澳门一直存在着帮会活动。帮会活动是近代广东的一大特色，澳门的帮会势力曾经很强大，葡萄牙人管理澳门期间往往需要借助帮会的势力。同时，澳门的帮会还控制了澳门的博彩业，博彩业往往是大的财团和公司独家经营，澳门依靠博彩业赚了不少钱，但是普通老百姓并没有得到实惠。澳门回到祖国以后，帮会势力被彻底肃清，博彩业也结束了大型公司独家经营的历史。同时，中央政府还放宽了内地居民前往澳门旅游的政策，因此澳门在回归以后，经济获得了突飞猛进的发展，社会治理也得到了相应的改善。澳门在2012年的人均本地生产总值名列亚洲第一、世界第二，仅次于欧洲的卢森堡，是名副其实的富裕地区。